对，下一位，小春。小孙姐姐，今日穿裙真水哦。你害我笑了。完蛋，这个不能外流，这些都要剪掉。怎么？你说那句话吗？要剪给尾鱼。消音就好。剪给尾鱼。好，别拉远。然后这边要绕一下，看到是拉。小鱼不要碰他手。好。他等下倒，他全部倒一遍。来，放上去。换关系。完蛋，换我。快点接，快点。导播。你要仔细看那个，我死定了啦！剩下都2只对啊，很可怕的。然后再挑战变成1只哦。你可以的话。这好关键，很适合这辈子。关键时刻。起来啊！是呀。不行，那一只不行。松鼠的头，然后拍到松鼠的头，自己拍到自己的头。是。这场撑好久。对啊，明明就早就该结束了，松鼠。对啊，聪明啊！怪我喽！没关系，快结束了，等下你玩弄我嘞。哦。啊！完蛋！这只怎么转成这样？还没放上去。好烦哦你。耶！来，进。这还要录多久？没关系，这可以录6个小时。我们这一场就玩到6点了。你要把它变成1只哦。我可怜了。不要了，吵。究竟料子到底会做出什么样决定呢？好可怕哦！究竟料子会不会是这一场的终结者呢？那我就可以回家啦。这样讲也是，那也要回去好。我们要有运动家的精神。是一个。哇！还没结束呢。这是节目部必备的技能，然后把它剩下1只。不要笑！哇，我们前的节目长真太厉害了！啊，放出去！啊！不要乱拍哦！来换阿美。当然。如果等下阿妹还没倒号就拉倒。你还有什么话可以先讲？不好意思。对啊，当然这样的。我想你都不让他倒照。你想对那？你可以把全部变1只。就变这样。哇！快手！啥鬼啊！松鼠终结者，上一场的终结者松鼠又来了。你要让他倒了吗？又拍到我了。这一次会不会连庄呢？连一拉一下啦。对，连一拉一多。比较多台。为什么可以抽那一层的？作弊。以后不能抽第2层的好了。好，那抽。那下一位。小春。哎呀，睡着了。你也想变1只的？我觉得。你又不是节目部的。要倒了。对，你又不是节目部的，干嘛学我们？你不是节目部，没办法哦。我可是身兼多部。哦，真的。他是前，又不是动物，就是他那时候是社长兼。你不是动物好累。你是自然系。他那时候是社长兼节目部的，去年。我是哦。各部都兼了好吗？倒了！哇！放手放，哇！好抖。应该叫秋衣来玩的。他现在在哪里啊？不知道要打给他。打给他。看到我们在 MS 身上啊。啊，完蛋！我要去弄衣服，拜拜。对了，我要转衣服。死定了！都剩2只。实实在在的2只你扶一下我。这相当的扎实。这是
下面还剩一只那吗？剩一只那里现在是班西，这好晃哦！班西究竟要这超晃要的解决这哪一只好呢？而且我们要运动加精神，你又把它变一只了吗？这节目部的技能吗？不行啊！好强的气。快点，我要回家这个啦！音乐现在还知道，很应景哎我，刚刚已经你可以把它关掉，真的。哦，来哎，换我了，来那换接手。来，下一位，为什么又换我啦？对啊，好快好快哦！好久哦，廖子有没有觉得手在抖呢？好高有哦，啊有啊，对啊你在环到，对啊，这要绕一下，小心上面哦，上面也不稳。不要撞到头哦。对啊。你的眼镜，我我觉得要倒了，好，我要让它倒了。没有，你再试试看嘛。应该还可以。你怎么可以打破松鼠的传说？再怎样都要撑到松鼠。所以阿美，等一下加油。我刚刚也不会出现电话台吧？小光快倒！大家都希望我倒吗？不行不行不行，要给松鼠继承这个传说。那还要经过阿美。那一只好像没办法。这只要吗？对啊，继小九之后，哇，要是抽掉一根，然后那根刚好扎扎实实倒下去，不知道怎么样。会啊，不要会倒在你身上。我刚刚抽哪一只啊？旁边有小九传说之后，最近会不会出现？松鼠什么传说，传说？就是那鬼牌，超厉害。上面在晃，再晃，再晃，再晃。到只有2只啊！不是镜头在晃，是它真的在晃。没有，只有2只啊！音乐应该不会把它震到。不会，小心上面在晃，上面在晃。那根很不稳哎，那根很偏哎。你抽的那根超偏。那跟他抽掉保证倒。对啊，应该会震到。他把它抽出来，只要向下面稳固一点吧。对。那就来试吧。来，有一只猴，哇，哇，难道要创造小花传说吗？什么？差一点点。完蛋，那桌子白色会曝光哎，拍不到。哦，这假的，这要叫赛。不要，这超可怕，这超可怕！快点拍一下。特写。又睡着了，你看看，这超可怕！这只，环绕一下，环绕一下， 2只而已。环绕一下，环绕一下。要换这边这边放。上去呢。妈呀，这连续两层都是单只的。对，小心。很陡。轮到我拍也拍了10分钟了耶！耶，阿美。阿美，快点，你一定要过，让松鼠逃。松鼠，你就完成我们的期望吧。哎，这很夸张哎。好吧。你也拍了快10分钟嘞。对啊，我弟，等一下晃一下，它们好晃哎！对啊，那现在超不稳的。喂，等一下，我们快玩完了，这头很痛哎！我们快玩完了啦，啊，完蛋，超过10分钟不能放别 YouTube，了，要剪。别了，那你把前面剪掉就好。对，把松鼠特写留下。谢谢。快玩完了啦。对，真的上面快玩完了。现在下面超可怕的，下面最下面一层跟到第2层都是一只。中间有一层是一只。没有，我们有5个人，我们5个人在玩啊。我说我们5个人在玩，还没，又不一定，又现在还没轮到我，刚刚我才玩完，刚才抽完一堆。哦，要放哦。应该别人在吧？哦。拜。好了，不要拍，换你了。拜。所以我终结他了。快点啊，倒！我弟在赶的。啊，没看到，没关系，有 VCR。各位观众，今天节目到这边了，拜拜。小春，拜拜。这是 DJ 肉毅，这是阿美。拜。
拜拜，再见。所以松鼠是故意的。哇，松鼠故意的。